保障，这次绝对没会用安全。闻味道就能猜到它一定很好吃。超级超级美味，不用亲自尝就知道了。真的吗？那就更应该尝尝了。太好吃了！哇，吃下去了，看起来好像没问题。哎，这次星空节呱呱，我一定要重新得到呱呱一块新宝石，呱呱更好玩的宝石，呱呱呱。今天有什么好吃的呢？叮咚坚果派、金芒果干，还是波卡树肉脯？得到美食宝石，我读书少，你不要骗我。明天就是地底星空节了，我今天就先去等着宝石出来，然后第一个选。地底星空节在哪儿啊？大峡谷啊，说了你也不懂。一在一在，厉害了，我的天！板鸭回去了。老板，我今天是不是该领头功啊？如果能顺利得到宝石，这个季度就给你加工资。是，我一定尽心尽力。天哪，快踩油门啊，快。你什么时候能争点气？老板，您真是英明神武，一脚就把我踹到宝石边上了。来，骨头下去，把他们给我挖上来。老板，我不会飞啊，这太高了。反了，敢谋害老板！巴拉拉，你们在干嘛呀？我们当然是来。小朋友，这个时候不在家吃晚饭，跑来这里做什么呀？我来给自己喜欢的宝石做记号啊，这样明天我就不会认错了。我们是来帮你为星空节做准备的。可以不等一仔帮忙了，太狠了，快走吧。宝石呢，小家伙，你不会耍我们吧？小心用小拳拳揍你哦。安静点，他们马上就出来了。老板，这个太太太美了，快挖。我已经用了洪荒之力了。
甜心妈妈说过，蓝蛙宝石会有危险的。什么危险？我现在宣布，这一块地是我穆老板的了。好痛死我了！笨，用地钻。你们这样挖到天亮也没用。闭嘴！没吃饭啊？给我使点劲儿。吓死宝宝了！你搞什么？是虫来了，快跑啊！我的天哪！妈妈呀，谁来救救我呀？冰彩宝贝，快赶走那些小虫子！我的屁股，它咬我的屁股！毒丸子，快把小心带回家！毒丸子，毒丸子，高姐，再高姐！走，走开！爸爸好痛啊！再来我就动真格的了。松口，松口！沈眉老大，我可是很坚强的，才不会这么容易就投降。去！一子，快去救救大家！超级一仔前来报道。好多萌萌哒的小星星。果然不能相信那些精灵。快赶走他们！不用担心，快跟我一起跳巴啦啦之舞。巴啦巴啦巴啦啦，快跳！巴啦巴啦巴啦啦，巴啦巴啦巴啦啦，巴啦巴啦巴啦啦。可恶，竟敢踩我！我又不是故意的，宝宝辛苦。加速！加速！天知道我们经历了什么。哎呀！辛苦了，一仔。这个月奖金全扣。老板，能不能少点套路，多点真诚？嘘，再把尸虫吵醒，可没人救你们了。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！怎么能用电钻去撬宝石呢？对不起，宝石周围都有尸虫保护，安全第一，以后不能再这么做了。是，不过现在庆典的准备就来不及了。这次我们监工补过。明天一定把庆典活动准备得妥妥当当。我讨厌工作，我想吃饭。妈咪妈咪。
工作，天天都得工作。大好的天气就该吃点美食，睡个午觉。艾伦，一仔，我去那边剥树皮啊，我们分头行动，效率更高。烂骨头，别惹怒波卡树，被他缠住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忙里偷个闲，快乐似神仙。哎呦，天哪！一仔，是赖骨头的声音。兔丸子，出发营救。敢抢我的吃的，不顾代天。太像是了。软绵绵的，一点都不疼。我疼，站不起来。疼疼疼！我的老药，今天得多要点美食。哦，不见了！爸爸送我的太阳能手机不见了。一定是落在波卡树林里了。天快黑了，只能等明天再去找了。我知道有一条近路，很快就能到波卡树林的。可是，别担心，包在我身上。他们又干嘛去？难道有什么宝贝？去，给我跟上，走起！套路，都是套路。李子，还有多久啊？别着急，马上就到了。哎呦！什么声音啊？一仔，兔丸子快救艾伦！啊！哥哥，哎呀！快接住我，我停不下来了！快快快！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。我的天，什么东西在咬我？一仔，有怪物！怪物太酷了，萤火飞猪飞耶！敢咬我！咚咚咚咚咚！服不服？服不服？现在你们服不服？天快黑了，一仔，我们得想办法先出去。把两颗回去养着玩。不能带走他吃花宝宝。去去去去！大人做事，小孩懂事。烂骨头，快把炭治花苗还给妈妈。还你还不成吗？对不起。我
艾洛，快躲进来！巨型探测花不在了，我们快走吧。嗯，兔儿子，快叫醒来骨头。我在哪儿啊？别丢下我！我们得赶紧找到出口，天黑了就更危险了。对对，我可不想在这种地方过夜。嗯，妈妈说过，只要沿着风的方向，就能走出洞穴。可是风怎么看到呢？对啊，我读书少，你不要骗我。嗯，别担心，交给兔丸子。咔嗒！哇！哦！风在那儿，太好了！找到出口了，终于可以出去了。乖乖，得说成闪电才能出得去呀、啊！别忘了，我们还有超级鹰仔。超级仔前来报道。超级一仔，快使出你的洪荒之力！超级一仔，揍飞他！等等，不如我们借助他的力量，一起把洞口打开。艾伦，你真聪明，看我的！你要干嘛？嘿嘿！放手放手！我的天哪！拿我当诱饵，你们的良心不会痛吗？来来来，来抓我们呀！来抓我们呀！丸子，记住！超级鹰仔，加油！成功了！超级鹰仔最帅了！我的天哪！是我的太阳能手机。谢谢一仔，谢谢你。哦，艾伦，下次我一定不会再盲目自信，让你遇到危险。你们是来找什么宝贝啊？这就是要找的宝贝。老板说的对，不能相信这些精灵。